要好好回答，超过五句以上。好，因为我拍节目，我不是主持人，我是主持人。果然是主持人，效果满满。二代流浪记让曾静华、朱轩阳首次挑战实境节目，不过两人其实考虑了很久。其实我原本没有要参加这个节目，实境节目我还是有点，对我来说有点太多了。对我来说，我有一个一层墙壁在，是有一次他我们在一个朋友的聚会，然后他就跟我说，你为什么没有去参加？他就说，你怎么知道？然后我就回去又想了一下我现在终于知道为什么那个记忆卡会弄掉两张，对不对？我怕讲错话。不会，今天都可以侃侃而谈。不会啊。所以后来你在聚会的时候，他问你说你怎么没去，然后你就觉得，哇靠，你太紧张了。哇靠，对。我就觉得回去思考了许久，然后觉得还是去好了，然后就去了。到晚上就是他话会比较多，因为他睡觉前他需要就是有人可以跟他聊几句啊，他蛮会自己反省自己的。晚上的时候，不知道这个节目到底比较多真实，不知道什么意思。我想说拿出六分钟就好，四分带给你。OK， 所以晚上就反省了。对，就还是蛮痛苦的，因为痛苦点在拍节目就不是我们两个。原本擅长的方式，对，没有喜欢，就是假的感觉。我们以前演戏都会有角色，对啊，在荧幕前都是用角色，那今天是变成我们自己，其实会有点害怕，会有点紧张。拍完现在正式有多少？跟大家讲一下。我觉得还是六分之一。为什么要跑呢？因为这样比较安全。我内心的安全感。对大家都是，难道我？经过轩阳精辟的解释，大家都理解了。聊起节目内容，曾静华还被爆料酒后完全变了一个人。他现在很紧张，因为他不知道他到底。他一直在那边。因为他忘记他在里面做了什么事。是不是？没有，我那时候是喝完酒之后，因为我自己会突然变得很，我就很放开了。嗨。然后我就变成很好客。对。我就跟所有的剧组人员说，你们想吃什么，就是我一定要请你们吃。我都不知道你们也很辛苦，所以我就全部都点了。又不是你的钱。我那时候没有管，我都没有想到钱。像我们在工作啊，就不能这样子。对，你好棒哦。这个钱是节目组的钱，对，又不是说真的我们自己的钱可以随便花。看来曾静华那一晚是很精彩，大家一定要看播出喽。有好交情的两人也聊到接下来的合作。节目可能，节目要再想一想。那很想要出来演。对，如果能对戏的话，是还非常期待可以跟他演。想演哪一种戏？他演很多嘞。对啊，我毕业了，暂时。那没跟你演哦。你可以演他的。再说。好朋友，我们可以演好朋友。导演都听见了吗？期待两人往后有更多合作机会喽！完全娱乐成员林玉峰采访报道。我必须证明你是我朋友，那我就是要把这一切全部丢出来。欢迎欢迎。